Maoming, 诗画浸润, 山清海蓝, 茂名, 钟灵毓秀, 好心之城。 启航创森之梦, 谱写生态新篇。 近年来, 茂名市秉承显太夫人唯用一好心的精神, 将创建国家森林城市作为实现生态发展的重要举措, 推进森林进程, 森林围城 和城市绿地系统建设, 致力让全市城乡居民 共享绿色福利和生态红利, 全市生态建设实现了质的飞跃。 市区空气质量优级天数占比 52.3%, 全省名列前茅, 先后获得国家园林城市, 广东省林业生态市, 中国优秀旅游城市, 中国氧吧城市 50强, 最具人气魅力城市等荣誉称号。高州被评为全国绿化模范市, 信宜获选全国生态保护与建设示范区, 电白被授予中国沉香之乡称号。漫步茂名, 绿色满园花香四溢, 这一切得益于创森行动。 全市森林覆盖率 55.92%, 道路绿化率 82.71%, 人均公园绿地面积 15.11平方米, 信宜前排高州根子电白罗坑被认定为广东省森林小镇，进一步擦亮了茂名乡村振兴战略的亮丽名片。 国家田园综合体落户茂名好新湖畔和大塘里乡，高州市共园古荔枝公园率先开展广东省古树公园试点建设，广东茂名森林公园入选首批广东省自然教育基地，建成一批森林文化广场、湿地科普馆、森林博物馆和森林步道、森林生态旅游、 森林康养，林下经济等绿色产业风生水起，水果、苗木、花卉、林药等林产业也蓬勃发展。曾是废弃露天矿，今变生态好新湖，城市伤疤已成历史，成为茂名绿色生态的新名片。 矿区覆绿面积约500公顷，种下各类苗木40多万株，有效地改变了矿区的生态环境，绿化美化了矿区。坚持科学规划，实现生态发展。建设一座城市，就是设计一种生活；绿化一座城市，就是编织一个梦想。 茂名市从生态宜居入手，高点起步，科学规划，建设幸福家园。自创森工作开展以来，市委市政府每年11月初召开新一轮绿化茂名大行动暨创建国家森林城市工作推进会，提前部署下一年度造林绿化工作，将创森工作纳入年度重点工作， 将年度创森工作任务进行细化分解，落实到责任单位、责任人。各地也印发推进创建国家森林城市实施方案，将创森工作任务落实到各镇街道及有关部门，建立健全督查工作机制，定期通报各地各有关部门工作进展情况。通过科学规划与实践，创森工作 得以迅速开展。坚持律动有品，提升城市内涵。在创森行动中，全市依托森林碳汇工程、红树林生态修复、水系林网、
特色种植基地等建设，全面推进国土绿化，大力提升森林质量，各地完成造林更新作业40000公顷，森林抚育8.33万公顷，以专类公园、街头游园、带状公园、防护绿地等为重点，见缝插绿，拆旧建绿，公园绿地面积增加424公顷，建设生态停车位1016个，结合城市扩容提质，坚持绿随路建，加强对城市出入口、国省道、主次干道等绿化提升，建设环城林带84公里，新建改造高速公路、国省道绿化带231公里。对于风景名胜区和自然保护区的保护开发建设，自然生态始终是茂名人坚持的特色。各地建成连接主要的公园、自然保护区、风景名胜区、历史古迹区和城乡居住区的绿道280公里，完善提升水系林网120公顷，结合新农村建设、河长制、湖长制、中小河流治理，完成乡村绿化美化示范点建设653个，新建和提质建设森林公园37个，湿地公园5个。各地积极推进黑臭水体治理工作，茂南区白土河、电白区龙济河、信宜市东江河、化州市石滩河等河道经过综合治理，达到了河畅、水清、低谷、暗绿、景美的治理效果，成为村民休闲娱乐的快乐驿站。打造绿色文化，发挥联动效应，青山绿水间，城市乡村里，畅享绿色文化旋律。走进茂名，主要干道两侧建筑围挡、公园、车站、校园、小区，总能看到创森宣传牌或电子显示屏，打开报纸、电视，能看到森林茂名的报道，拿起手机可以读到茂名创森微信公众号的推送。2016年来，全市开展了广东21城联动森林城市森林惠民主题宣传，首届森林文化活动日魅力中国城第三季启动仪式、好心灵植树活动、4城同创健步行及植树活动、我看茂名创建国家森林城市媒体采风活动、我为创森加油系列宣传、保护野生动植物宣传入校园、古树名木相片征集、创森杯摄影大赛等形式多样的创森活动，向群众派发创森宣传手册、太阳帽、环保袋、多肉植物等宣传物品近20万份，参与群众超30万人。创森与城市文明建设相结合，在建筑围挡、公园、加油站等广泛开展创森宣传，不断加强市民精神文明教育，致力将创森工作植根于百姓心中。多年来，茂名市坚持开展义务植树活动，市4套班子连续多年坚持春节后开年上班第一天带头植树，形成以上率下示范效应，各界群众认捐、认种、认养及捐资植树蔚然成风。据不完全统计，创森工作启动以来，全市1018万人次参加义务植树，共计3500万株，义务植树尽责率达到90%以上。今天，让城市成为绿色家园，已成为每个茂名人共同的心愿。如今的茂名市，绿在城中，城在园中，楼在绿中，人在景中，美在画中。茂名正掀开绿色发展的新篇章。